看一下到哪儿了？已经到了厂家了。看一下这个两个奇形怪状的电动三轮房车。哎，这儿还有一个，一会儿呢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再先说一下这辆车吧。这辆车嘞，也属于每个都是特殊定制，每个都不一样。这个车子是个白颜色的，你看它这儿有一个折叠桌，太阳能板车顶都是硬板的，发电量很大。这儿是一个工具箱，是放发电机了，现在它发电机没有往上装。这是一个电动车，便携式的电动车。这是后边有一个工具箱，这正好。我那个时候要是设计成这样的，我把空调放到后边就可以了，我那个长度也够用。这是侧面太阳能板，车顶也有太阳能板，发电很厉害。后边这个小冰箱，那是一个窗机空调。再看一下它里边啊，哇，你做饭嘞？我搁里边烧的面条。哦，烧了面条啊。哦，你吃吧。是，你那个冰箱怎么开着呀？我关注它。拿咸菜的。哦，这是一个小冰箱，看它结构。这是一张床，这个床这是3个吊柜儿，这个也可以拼成双人床。这盆儿是怎么了，五哥？啊，就放这儿吧。哎，对了，把你那个电池那个箱子得拿下来，下雨了。拿下来的，你给人退了，你累湿了，那不好退了。这儿有一个淋浴洗澡的地方，这是空调的这边，这儿2个排风扇，这儿一个。这小桌子可以放很多东西。这一个洗脸池，这是个洗澡的地方，在这儿就可以洗澡。一个小窗户。也是把式的操作车子。这个大额头柜，可以放好多衣服啦、被子啦。这个是一个隐私窗帘，可以拉上，可以放下来。这儿还有一个小柜儿，这里。这下边这个都可以放很多东西。在外边看一下，车子样式很漂亮。这个都是房车专用的门窗。远远给大家照一下，大家觉得这辆电动3轮房车怎么样？再一个还要说一下，就是轮胎是500-2轮胎，这个嘞，载重要大点儿，大态电机、后桥控制器，整个都是。弄车必须要用大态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